这节课呢，就讲第7篇的肺痿、肺痈、咳嗽上气病。这篇是讲3个病，也就是3病合篇。一个是讲肺痿，第二是肺痈，第三是咳嗽上气。咳嗽上气呢，它是2个症状，是以症明病的那么这3个病呢，它都是出现在肺部和胸膈，所以这3个病呢，会有很多相同的症状。那么最重要的、主要的症状是什么呢？大家都有的，那就是咳嗽。第二呢是吐痰，咳嗽落痰。经会里面是讲坐妥闲默。那么这3个病同时都是肺部的疾病，可是它有虚有实。肺痿是一个虚症，肺痈是一个实症，咳嗽上气呢，有虚也有实。首先我们介绍这3个病的含义。第一个是肺痿。肺痿顾名思义，它是肺叶痿弱不振，由于肺主气司呼吸，肺主表，肺能通调水道，下输膀胱。所以肺部如果是痿弱不振的话，司呼吸的功能就失之了，通调水道的功能也会失之了所以它的症状首先就是咳嗽。咳嗽是肺气不利的表现，由于它痿弱不振了所以就出现咳嗽。第二，吐坐妥闲默。坐妥闲默就是咳出来的浊讨或者是闲默，也就是现在概念我们后世中医所讲的咳出来的浊痰。在经会里面是不讲痰的，不讲咳痰的，咳浊妥。所以这个病呢，它是一个以咳嗽吐坐妥闲默为主症的慢性虚弱性的疾患。但是我们知道，引起肺叶痿弱不振的原因有寒也有热，热症可以引起，寒也可以引起比如肺或者是整个体质的阴液不足了，阴经津液不足了，那么就会影响到肺
时间长了，影响到肺以后呢，肺主气的功能是知道就会久咳，就会咳嗽，久咳呢，肺阴就更虚，所以肺部的阴液不足，使到肺叶枯萎。第二个，寒症啊，肺胃阳虚有寒，寒邪内生，是指内寒。那么时间长了，也可以使到肺叶枯萎，所以产生慢性的虚弱性的疾病，但是有虚寒症和虚热症两个。所以我们临床上呢，就要注意区分虚寒与虚热症。第二呢，是肺痈。肺痈，我们知道这个痈就是指痈脓或者是痈塞。其实这个痈呢，是这个壅塞的壅，壅塞的壅的变化。那么这个壅塞是指肺部的壅塞，什么壅塞呢？热、毒、痰涌塞在肺部而产生的病变，所以肺痈是指肺脏的痈脓。这种病呢，它是一种实症、热症，它以咳嗽、胸痛、吐、脓血或者是腥臭的痰为主要症状。因为病人的肺部长了一个疮，所以后世西医就说它是肺脓疡。那么由于它是脓疡，长了一个疮，它要化脓所以它就会出现一个是咳嗽，一个是吐痰，但是吐出来的痰呢是腥臭的，因为它有热毒血腐成脓，还有呢还会吐出脓和血，吐脓血，腥臭，同时产生胸痛。由于胸部脓疡了，一咳嗽震动就会产生胸痛。所以实际上呢，它是一个肺部的痈疡。那么产生肺痈的原因，多数是外邪引起的。由于风热毒邪犯肺，然后呢热溶血瘀，润样成脓，这个就是肺痈的病因和它的病机。第三呢是咳嗽上气病。咳嗽上气呢它是以症状，咳嗽和上气。什么叫做上气呢？是指气上逆，这是病人自觉的症状，他自己感到气老是往上顶气上逆。
因为往上顶，造成呢病人出现了呼吸困难，所以产生气喘，还有吐作吐，浊吐就是浊痰，吐浊痰为主要症状的一个病。那么这个病呢，它的主症就是咳嗽、气上逆而气喘，同时呢吐浊痰，这是它的主症。那么这种咳嗽上气，常见于现代医学所诊断的哪些病比较多见这种咳嗽上气呢？一个是哮喘，一个是这个喘息性的支气管炎，慢性喘息性的支气管炎还有呢这个肺气肿合并感染肺气肿的病人合并感染，或者呢这个慢性的支气管炎合并感染，这个时候就会出现气喘、咳嗽、吐痰。所以原文中呢，他就提出一个肺脏，咳而上气，此为肺脏，其人喘，目如驼胀。提出这个肺脏的病名，其实是指病机就是指咳嗽上气的病人呢，他现在有外邪，就是感受外邪，感受外邪以后呢，肺气呢就会被抑，是吧？肺气就被抑，那么再加上呢隐邪，就是肺胸膈里面有痰饮，所以外邪内隐在这两种因素的共同作用下，就会使到邪实气备，肺不完，邪实，这个邪是指外邪和痰，使到肺气被抑而产生肺气喷溢，就是肺气胀满，感到胸膈里面很胀，胸膈很胀，这个就是咳嗽上气的主症。所以这个肺脏呢，其实就是咳嗽上气里面的一个在特定条件下产生的一个症状，就是有外邪合并有内隐，使到肺气呢胀满被抑而产生的病症是一个类其肺脏是咳嗽上气里面的一种类型。这个是三个病的基本概念。那么由于这三个病呢，它都是肺部的疾病，同时都会产生咳嗽、吐痰甚至可以出现胸部胀满。所以呢，这三个病合在一起来讨论呢，目的是什么呢？要我们鉴别诊断，就是这个病人给你看，他是以咳嗽、吐痰、胸部胀满、气喘来给你看。你首先要给他分清楚，究竟是肺痿还是肺痈还是咳嗽上气然后进一步分清他的虚实寒热所以我们对三个病的主症一定要牢牢记住。肺痿它有寒热之分，那么它的主症
吸热肺痿的主症是咳嗽、吐柱妥涎沫啊。等一下，还会介绍一下肺痿跟肺痈的鉴别。那么吸寒性肺痿呢，它的主症是什么呢？它是寒邪困郁，使到肺的通调水道的功能失之。同时，肺是水上之源啊，由于它肺家有寒啊，不能够控制下焦，上焦啊，它不能够控制下焦，于是就会出现什么呢？咳嗽比较轻，而主要的是吐痰、吐浊妥涎沫，或者是吐口水，清晰的。其次呢，会产生目眩和小便缩，或者是遗尿这个症状。这个是吸寒肺痿的。那么肺痈的主症就是咳嗽、胸痛，初期和中期呢咳出来的痰是浊妥腥臭，到了后期溃脓期啊，就是溃烂了，那个脓疡溃烂了，那个脓出来了，就变成了咳妥脓血腥臭。所以进到病人的病房或者是房间里面，可以闻到一股很腥臭的气味，就是溃脓期了啊。这个是肺痈的主症。咳嗽上气就是咳嗽、气喘、胸满、吐痰。那么咳嗽上气就要注意这个有没有外感的存在，一定要注意。凡是治疗咳嗽气喘的人啊，一定要注意有没有外感来引发。有外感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解表宣肺啊，不要单看到这个他气喘很多痰，就跟他直喘这个除痰，不行，一定要跟他解表。你表邪不去，你怎么治也很难治的啊。所以这个咳嗽上气病三个病呢是有同中有异的，异中有同的啊，所以要注意鉴别。下面呢就分开来讲了。第一个是肺痿，这个肺痿主要是讲吸热肺痿的成因和这个主症。我们看原文，问曰：热在上焦者，因咳为肺痿，肺痿之病从何得之？师曰：或从汗出，或从呕吐，或从消渴小便利缩，或从便难又被快要下痢，从亡津液，故得之。下段呢就讲它的主症。曰：寸口脉缩，其人咳，口中凡有柱妥涎沫者，何？师曰：为肺痿之病。若口中噼噼燥，咳及胸中永永痛，脉反滑缩，此为肺痈咳妥脓血。脉缩稀者为肺痿，缩实者为肺痈。那么这一段在下段呢，就讲了肺痿和肺痈的症状、脉象以及两者的鉴别。我们先来看上段，指出肺痿的
病因，它的成因有以下几个方面，一个是发汗过多。我们知道《伤寒论》他讲了太阳病发汗过多会出现什么问题呢？发汗不当，它会伤阳，伤心阳，伤脾阳，伤肾阳，是吧？那种呢，是一般多数是指阳虚体质的人，不是所有的人发汗多了他就一定伤阳。阳虚体质的人，现在有风寒感冒，给你用辛温发表药，发汗太多，伤阳了，过多了。那么这里呢，他也是发汗，可是他伤阴了。那么这种病人呢，就是因为他的素体呢是阴虚的，素体是阴虚的。他得了感冒以后，给你发汗过多，反复用辛温发表的药来去发汗，那么发汗多了，出汗多了，他就伤阴了，是吧？是指阴虚体质的人就会伤阴，阳虚体质的人就容易伤阳。呕吐，反复的呕吐，特别是有胃脘疾病的人，反复呕吐，他也容易伤津，而且有时候伤津还很严重的。我见过一个女病号，她只是吐了3次，而且呢，这个腹泻了2次，腹泻也不是很多，腹泻2次，呕吐3次，就出现了脱水的症状，什么四肢抽血、抽筋、发烧，口干口渴，这种津液不足的现象，所以反复的呕吐它也可以伤津的。偶然之间，一般比较健康的人呕吐1、2次、4、5次、5、6次，他不会出现伤津的现象但是有些体质阴虚体质的人，他容易伤津了。第3种呢，就是消咳病。我们知道消咳病它有分上消、中消和下消。上消是指哪个症状为主呢？以口渴为主，是吧？就是肺阴不足了。中消呢，以什么症状为主？消谷散饥，老想吃东西这个消谷散饥。下消呢，小便频数。这3种病，不论它是上消或者是中消还是下消，它都容易伤阴特别是下消也可以，上消也可以。它下消小便很多，经常要小便，那么引起下消的阴液不足了。上消是肺家有热，肺阴不足，出现口渴、消水、口渴，老想喝水这种时间长了你不治疗，或者是治疗不当，它也可以伤阴。第3，因为大便秘结，反复的给他用泻下药，比如说老人家
比较常见的是阴虚的，是吧？那么它容易出现什么问题呢？大便秘结。高血压的人也很容易出现大便秘结，是吧？都是由于肝阴不足。所以大便秘结呢，有肾阴不足引起的，有肝阴、有心阴，或者是肺阴不足引起的。啊，你要跟他养阴、润燥、通便才行。你不要老是给他用大黄芒硝啊，或者是厚朴枳实，反复的给他泻下。尤其是大黄啊，泻下的时间多了、长了，原来10克可以通便，你再用时间长一点的，它4克就不能通便了，啊，要用到15克，15克以后时间长了又大便也还是不通了，用到20克，老是这样给它泻下的话呢，它阴液呢就会一伤再伤。所以为什么后世吴继通他用了一个正液承气汤啊，正液承气生地冬啊，黄消加入5班酮，消黄加入5班酮是吧？热解津亏大便秘啊，所以这个呢是由于阴虚热结引起的啊。所以我们呢，经常呢要看到这些病人呢是不是有阴液不足。临床上很多医生呢，我发现呢，他就知道他这个人呢有热，他不知道他有阴虚，啊，不看他的舌头，也不看他的脉象，啊。就滥用一些苦寒的、泻下的，或者是清热的药，这些呢容易造成阴液不足。这多种因素造成身体里面呢阴精肃伤，阴虚了它就生内热，是吧？阴虚生内热，那么热邪呢它就会熏蒸，就会挫伤肺脏。肺脏受到热邪的侵受以后呢，它就会咳嗽，啊，肺气就不利，不利就咳久了，它就伤阴。我上个星期6一个小孩子，这个4岁，反复咳嗽，大便秘结，啊，看了很多我们附院很多医生都不好，一看他的舌头呢，前面和中间都爆胎了，后面有黄腻苔，啊，咳嗽无痰，大便秘结。你们想是哪一个脏腑的病变多一点？口干。肺跟大肠是不是啊？肺跟大肠，所以我是用这个沙参麦冬汤啊。所以这种呢，不论你是哪一种情况，阴虚内热，它就会容易产生阴虚内热，使到肺液枯萎、咳嗽、久咳，阴液呢就更伤了。更伤了怎么样呢？就会出现肺液枯萎，而产生肺痿。啊，其实临床上所见呢还不止这些，你看汗、吐、下和消渴病，汗、吐、下3个使用不当，它都导致阴液不足。啊。所以不能够不看到这个阴液不足的问题。现在我发现临床上很多医生是看不到的，啊，不知道他有阴虚的一面，啊，所以这个温病学呢，它是很重视什么呢？
养阴生津的。温病学同学们，你们刚才讲过，它的舌诊很重要的。舌诊，舌苔干，第一个就是颜色白还是黄，第二是干还是有津液。如果舌苔是很干的、干燥的，那是津液不足的表现。第二呢是痣，色红少苔，那是阴液不足的表现。所以我们要重视，很重视病人的这个阴液。所以这些情况还包括其他原因引起的阴虚内热，造成的久咳、肺部受伤、久咳而伤阴而产生肺痿的。那么它的症状是什么呢？原文讲到，寸口脉缩。第一个就是病人的寸口脉会出现缩脉，这种缩脉多数是哪一种缩脉呢？细缩无力的脉，或者是浮细而缩因为寸脉它是后上交肺的，所以这里的缩脉、细缩脉应该是肺热的表现，肺家有热。咳嗽是因为热邪熏灼肺部，使到肺气不利，肺气不利它就容易上逆，于是就会产生呢咳嗽。那么上焦阴虚、肺阴不足的咳嗽，同学们应该是这种咳嗽是有痰还是无痰？阴虚咳嗽是有痰还是无痰？应该是无痰，至少是少痰，是吧？至少是少痰的。一般阴虚内热的咳嗽，干咳无痰和少痰，脉缩细，是吧？这个是常见的。可是病人呢出现口中烦有，张仲景说这个病人烦有坐妥涎沫了，这里就值得我们去分析了。本来应该是干咳无痰，为什么这个病人出现又咳了很多坐妥涎沫出来呢？这个说明什么问题呢？我们知道引入以胃就游溢精气，是吧？上输以脾，脾气上精就上归于肺，就是由脾上输来的，上输到肺的津液。如果是肺的阴液不足的话呢，它很快就干结了，它就干咳无痰了，是吧？现在呢，由于脾上输来的上输的津液到肺，那么由于易到肺呢有热，肺家有热，那么这个津液在热邪的熏灼下，它就会变成什么呢？浊痰。也就是浊妥涎沫，浊痰，浊痰是比较浓稠的，所以凡是病人这个痰咳出来的痰，不管它是黄还是白，大家注意，不管它是黄还是白，
只要它是浓稠的稠痰，就是有热。只要它是浓稠的，就是有热。同时，他刻出很多坐妥弦墨，也说明第二个问题呢，就是肺气呢，一个是肺阴不足有热，另外一个呢，就是也说明呢，肺气由于遇到肺气虚弱，肺气虚弱，为什么会肺气虚弱呢？因为肺是主气的，现在阴液不足了，阴损呢及阳了，是吧？它是阴虚，阴损久咳了，它就会伤气啊，所以变成上焦肺气呢也不足了。由于上焦肺气不足，阴液不足，所以它就不能够通调水道，施以通调。气弱了，它通调水道、下输膀胱的这个功能失之的。那么它不能通调水道、下输膀胱，那么津液就寄存在肺里面，是吧？就很多津液在肺里面，那么再加上有热邪的宣说，它就变成浊痰了。所以这个浊痰的产生两个因素，一个是阴虚内热，一个是肺气虚弱，气虚通调失之，不能下输膀胱。所以张仲景说口中反有，不是干咳无痰，反而呢很多痰，那就说明这个病人有阴虚内热又有气虚了，啊，阴损及阳了，啊，当然病人肯定还会出现一个什么症状呢？断气的现象，啊，所以这个痰就说明呢，它有气虚，不单指阴虚，它有气虚的一面，才会变成痰涎的。那么脉象呢？下面讲到是朔息者，什么叫做朔息？啊，朔息者为肺痿，也就是说，它这个寸口脉缩呢是细缩无力的，啊，朔实者是为肺痈，啊，所以这个肺痿呢是一个虚热性的，是阴虚为主，兼有气虚的症状，啊，脉所需，这脉象症状都具备了。那么用什么方治疗呢？原文没有讲到。后世的医家几乎100%的注家都认为，用后面的咳嗽上气并篇的那一条方是麦门冬汤最适合啊。那么讲到麦门冬汤的时候，再跟大家讲，这条方是麦冬为主的啊。天门冬止咳补血咳而润肝心，麦门冬清心解烦咳而除肺热，所以他用麦冬为主要啊，量要足，你用10克、12克是没有用的，这个时候啊，一定要15、20、25、30都可以
你根据看看他的大便情况，啊，脉动为主要，叫脉门冬汤，养阴清热润肺。其次呢，有半夏。为什么用半夏呢？针对它通调实质，产生很多浊痰，针对这个浊痰来用的。第三，它有人参。哎，对了，说明它是有气息的，阴损其阳的，啊，甘草、粳米，它是健脾的、补中的，是吧？补土生金的，所以呢，这条方是最适合的。这个就是肺痿。那么肺痈呢？口中皮皮燥，就是口里面感到很干燥，啊，很干燥。同时呢，客居胸中永永灼痛，永永痛。啊，这个就是还有脉反滑数、咳唾脓血，这是肺痈的主症。因为肺痈是一个实症热症，是热毒涌肺、血府成脓的这样的病因。所以口中逼逼燥，它是什么原因引起的呢？热盛伤津，是吧？客居胸中隐隐灼痛呢，是因为热毒啊涌肺，侵蚀到肺的营血了，所以咳嗽的时候它就胸痛啊。还有脉是滑数的，是滑数有力的啊。最后呢会出现吐脓血，中期呢它不一定就吐脓血，中期的时候就是胸痛，咳出来的痰很臭啊，到了后期呢就有脓有血了，这个就是肺痈的主症。所以我们综合起来，肺痿和肺痈，肺痈是实症热症，它的脉是滑数的，数实就是滑数，脉数实者为肺痈啊，滑数。咳嗽、胸痛啊、吐痰或者脓血，下面看不到，吐痰或者是有脓血。肺痿呢，它是属于虚症热症，所以它是脉是稀数，也就是细数无力。咳嗽吐的是坐吐涎沫，这个当然不是腥臭的了，不会怎么腥臭的啊，就是左吐很多痰，浓痰，带有短气，还有短气的现象，就走路的时候他会气短、气喘，肺气不足啊。所以这两个都是肺部的疾病，而且呢脉象也是数的啊，也有吐痰，也有咳嗽，那是虚还是实，就你自己去斟酌，自己去分析了。究竟他得的是肺痿还是肺痈，那你自己分析啊，因为你学过了，所以病人就依赖你了。刚才就讲了虚的肺痿的病因、病机，这个主症包括脉象，治疗他没有讲了啊，就后面的脉门冬。第5条原文是：肺痿吐涎沫而不咳者，其人不咳，必遗尿，小便说，所以然者，以上虚不能治下故也。此为肺中冷，必涎，多涎唾，甘草干姜汤以温之。若复汤以咳者，属消咳。那么这条原文讲的呢，是一个
虚寒肺痿的症状和治疗。它的主症就是吐涎沫而不咳者，就频频的吐涎沫。这种涎沫应该是清晰的，是吧？吐出来的是清晰的，有时候甚至是纯粹是吐口水的，口里面很淡，没有味道，频频吐口水，这是虚寒肺痿的主症啊。那么这个症状的产生，主要就是因为肺胃有寒，上焦有寒其口多涎上焦有寒，其口多涎这个《内经》讲的，叫上焦虚寒的人呢，经常会感到很多口水，老是想吐吐出来的都是清晰的这是引停上焦，因为上焦阳虚引停上焦引起。